蜀道难，难于上青天；铁路难，难在宜龙县。放眼南充全市交通现状，目前唯一不通火车的仅剩下宜龙县。但这种局面在明年5月韩巴南铁路通车后，即将从此告别。在望眼欲穿的日子里，昨天我到宜龙高铁站建设现场去现场查看了一下，只见工程车来回穿梭不停，还有工人昼夜奋战不止。不论是站房主体还是站前广场，每一天都有新变化，每一天都有新形象，每一天都有新惊喜。原来高低起伏的云峰深沟，在各种施工机械的魔法驱动下，场地日益平整和开阔，每天散发的新泥土气息令人陶醉和鼓舞。特别是附近群众在施工交响乐中听到了新时代建设的美妙声音，他们深感幸福触手可及。县城到高铁站的快速通道也在各种推力作用下不断掘进。原来陡峭的望水堰已成功蝶变为一条平缓的大道，雏形可见，未来可期。现在正在锁定目标，倒排工期，全力挺进。红土灼灼，熟水欢歌，一张全新的革命老区经济振兴版图正在构建与扩充。忆往昔，梦里依稀见高铁。看今朝，坐上高铁不是梦。